第8集。将近午后3点左右，只见一条白茫茫的水线在烈日下闪亮着。他们没有扬鞭催马，可3匹马如同离弦之箭一般冲了过去。几分钟的功夫，他们便跑到了瓜米尼河岸边，连鞍带人一下子便冲入河里，直没到了胸脯上。主人们也当然被水浸泡着，他们的衣物全湿了，但却高兴异常。真美啊，真美啊！小罗伯特一边欢叫着，一边猛喝着河水。慢点喝，慢点喝。爵士在告诫孩子，但自己也一样在猛喝个不停。卡塔夫也在喝水，但并不像他们俩那么急不可耐的样子。他慢条斯理的一口一口的小口的喝着，但并不间断。这下可好了，我们的朋友们不会失望了，他们一到瓜米尼河就有水喝了。我们是不是去迎接他们呢？小罗伯特问着爵士。这样的话，他们就可以少焦急几个小时了。你说的对，我的孩子，可是这水没法带呀，皮桶都在维尔逊的手里，还是别迎过去了，就在这儿等吧。按照路途来算，根据他们的马徐缓前进的速度，他们今天夜里就可以赶到的。我们先替他们准备好歇脚的地方和晚饭吧。塔卡夫没等爵士吩咐，便去寻找宿营的地点去了。他在河岸边上很幸运找到了一个拉玛塔，这是一种3面有围墙围着的小院子，是为关注牛马牲畜用的。住处有了，现在该解决晚饭的问题了。不能让我们后面的伙伴们等他们到了之后没有饭吃啊。我想我们现在应该先去打猎了。我跟您去。孩子回答着，立刻去抄家伙。他们收获不小，带回到拉玛特的有一串鹧鸪和秧鸡，塔卡夫打到的是鸵鸟，爵士打到的是野猪，和小罗伯特打到的是球鱼。3个人只是把鹧鸪和秧鸡当做了晚餐，把大个的动物留给后面的同伴们享用。他们也没有忘了喂马。拉玛塔里有大量的干草，足够他们吃饱肚子的了。吃饱喝足，收拾停当，3个人便裹上了篷罩，在一大堆松松软软的紫花苜蓿上躺倒了，舒服极了。将近夜晚10点，刚睡了一小觉的塔卡夫突然就醒了。他竖起了耳朵，他在听。他听到了有微弱的声响从草原上传来，不一会儿，面庞上便显现起了不安的神情。他瞥了院子里的燃料堆一眼，干苜蓿堆不高，很快就被烧完了，无法长时间地抵挡胆大的野兽的来袭。1个小时过去了，陶嘎发出了隐隐的嘶鸣，他的鼻孔伸向院子的出口处。塔卡夫立刻腾身站了起来，他走出了院子，仔细地望着大草原，影影绰绰的，他看到了许多的黑影在苜蓿丛中不声不响地在动。只见疏落稀拉的流光在闪烁，从4面8方聚拢过来，越聚越多，忽明忽暗，宛如无数的灵火在镜子般的湖面上舞动一样。塔卡夫知道是什么样的敌人偷袭过来了，他立即子弹上膛，躲在了柱子的后面注视着。一会儿的功夫，草原上便响起了一片凄厉的嚎叫，砰的一声枪响，给那片嚎叫声一个回答，但嚎叫一下又变成了骇人的吼叫了。
枪声惊醒了爵士和小罗伯特，他们咕噜一下便站起身来。是印第安人来了？不是，是阿瓜拉。小罗伯特满腹狐疑地看着爵士。阿瓜拉是什么？哦，是潘帕斯草原上的红狼。与此同时，两个人立即抄起枪来，跑到了塔卡夫的身边来。狼群的包围圈在逐渐缩小，几匹马惊吓不已，他们又刨地又赠缰绳。爵士和小罗伯特把守着拉玛塔的入口处，他们已经把自己的枪上了膛，准备向冲在头里的红狼开火。这个时候，只听砰的一声枪响，一只胆子太大的红狼冲上前来，被塔卡夫一枪击毙。其他的狼原本是排着密集的队形冲上来的，这个时候也吓得向后退去。他们都挤在离拉玛塔大约100来步远的地方。巴塔哥尼亚人立刻向爵士招了招手，后者便跑过去接替了他的位置。巴塔哥尼亚人则跑到了院子里，把干草、干木絮以及一切可以引燃的东西全都堆积在拉玛塔的入口处，然后他把一个红彤彤的火炭向那儿扔了过去。霎时间，大火便燃烧起来，映红了一片。透过了这个火焰帘幕，可以看得见大群的红狼聚集在那边。此刻，被群狼包围着的这3个人的处境稍许得以缓解。只要子弹没有告急，只要火墙仍在燃烧，狼群的攻势尚不足为惧。但是万一子弹打完了，火墙也熄灭了，那可怎么办呢？子弹将要告急，火墙即将熄灭，将近凌晨2点的光景，塔卡夫向火堆上扔去了最后一包柴草，子弹只剩下了5发了。人狼大战已接近最后的关头，火苗越来越小，红狼那闪动着的如灵光般的眼睛又在黑暗之中闪现着。用不了几分钟，群狼便会全部压迫到院子里来。塔卡夫射出了最后一粒子弹，一只红狼应声倒地。这个时候，狼群像是逃走了似的，原先的一片嚎叫声戛然而止，死亡般的沉寂笼罩在了大草原上。塔卡夫知道，红狼是绝对不会放过到嘴的肥肉的，除非太阳出来，他们不得不回到窝里去。就在他们疑惑不解的时候，红狼突然改变了攻击策略，他们抄到了他们的后面和侧翼，从另外3个方向发起了进攻。这样一来，里面的人危险就更大了，甚至是致命的危险。突然，他们听见了狼爪子挠抓半枯朽的木柱子的声音响成了一片，有许多健壮的狼爪和血盆大口已经从摇晃的柱子的缝隙间伸了进来。马惊了，他们挣断了缰绳，在院子里疯跑着。塔卡夫像一头困兽，在拉玛塔里转着圈子，然后他突然冲到了他的陶嘎跟前。陶嘎此时已经急不可耐了，他给他套上了鞍辔，仔细认真地系好了皮带和每一粒扣子。陶嘎咬着脚铁，踢腿蹬地，眼冒怒火。他已经明白自己的主人是什么意思了。印第安人正待揪住马鬃，
将冲出去的时候，爵士一把抓住了他的胳膊。他指着正面无廊的原野问印第安人：你要走吗？是的。印第安人明白了爵士的意思，接着他又说了几句西班牙语，大意是： Toga， 我的好马，快把狼群引开。哦，塔卡夫，既然这样，那好吧。爵士坚决地说着：罗伯特，你别离开塔卡夫，我来骑马引走狼群，你紧紧地跟在他的身后。不行，印第安人坚决拒绝。爵士坚决要去，塔卡夫就是不肯。两个人争执不下，可危险却分分秒秒地在增加。院子后面的树桩经红狼的又抓又咬，快要断了。突然间，爵士被一把推开，只见陶嘎的前蹄竖起，急不可耐地跳过了大墙和一堆狼的尸体。爵士和塔卡夫还没有来得及反应，小罗伯特已经跃上马背，抓住了马鬃，飞也似的冲了出去，消失在茫茫的夜色之中。爵士不知如何是好的乱叫了一气：罗伯特，别胡来！但是他的喊叫声被一片突然爆发出来的嚎叫声淹没了。原来那群红狼见有马窜出来，便一窝蜂似的嚎叫着冲上前去，向西奔腾，快如闪电。塔卡夫和爵士急忙冲出了院子，此刻草原已经复归宁静，他们只影影绰绰地看到有一条波动着的红线在远方夜影之中飞逝着。凌晨4点，东边已经隐隐约约的泛白，不一会儿，天边浓雾升起，渐渐地染上了淡白色的荧光。现在可以出发去寻找小罗伯特了。他们纵马飞驰了1个小时，一边四下里张望着，想要发现小罗伯特，但又怕看到他那血淋淋的尸体。爵士不停地策马飞奔，最后他们听见了枪声，一声连着一声，很有规律，显然是信号枪。是他们！两个人又催马加鞭，不一会儿就同巴格内尔带领着的那一小队人马汇合了。爵士突然发现小罗伯特也在他们的队伍之间，他骑在陶嘎的背上，陶嘎一见到自己的主人，也高兴得嘶鸣不已。哦，我的孩子，我的孩子！爵士慈爱的连声的叫喊着。他与小罗伯特同时纵身下马，相互奔跑过去，紧紧地搂抱在了一起。然后印第安人又走上前去，把格兰特船长的儿子拥抱在自己的怀里。早晨7点，众人来到了拉玛塔前面，只见院子的前后左右躺着不少的死红狼，可见昨天夜里的战斗十分的激烈。喝足了清凉的河水，众人在拉玛塔里又饱餐了一顿。第二天早上，他们跨越了阿根廷草原区和平原区的分界线。塔卡夫希望能在这一带碰上抓住哈利·格兰特船长及其2个同伴的那些印第安人的酋长。一行人自离开了瓜米尼河之后，一直对这一带的气候深感满意。由于巴塔哥尼亚的凛冽寒风在天空高处搅动着气浪，使这儿的气温经常保持在摄氏17度左右。南纬37度线在这一地区穿过许多的沼泽和湖泊，湖水有咸有淡，湖岸的树丛中可见
鹪鹩、百灵鸟、红腹椋鸟在飞来飞去。将近下午4点左右，远处可以望见一个丘陵隐现在地平线上。那丘陵挺高，那就是塔巴尔康山。一行人在山脚下歇息过夜。第二天，他们再次翻过这座山，非常的容易。沙土地似波浪般的起伏，山坡并不太陡。中午时分，他们过了塔巴尔康废堡，这里是山南地区建筑的防御土著人来袭击的那条碉堡链的第1环。但是在这儿仍旧没有见到印第安人的踪影，致使塔卡夫更加惊讶不已。正晌午时，有3个骑着马的人带着枪观察了一番格里纳范爵士的这支人马，保持着高度的警惕，不一会儿一溜烟似的不见了。第二天，一行人重新上路，与坦迪尔山毗邻的头几处俄斯丹夏及饲养苜蓿的大牧场已经可以看得到了。但塔卡夫决定不在此处停留，直奔独立堡而去，因为他特别想搞清楚为什么这一带竟然会没有人烟呢。11月6号，一行人数次遇到俄斯丹夏和1、2个沙拉德罗宰杀肥壮牲畜的地方。塔卡夫一个劲儿地在催促大家快马加鞭，他想在当天晚上赶到独立堡。几匹马在主人的鞭子的抽打之下，学着陶嘎的样子，在高深的禾本科草类中奔驰着。一路之上也曾遇上了几户农家，屋子周围都挖有深沟，垒起了高墙。正屋上方有一阳台，农夫们全都携有武器，可以从阳台上射击平原上的盗匪。一行人沿途没有停歇，渡过了罗会索河，又越过了沙巴雷夫河，然后马蹄便踏上了坦迪尔山的最初几重草坡。1小时以后，他们已经看见了坦迪尔村，它深藏在一个狭窄的山坳里。独立堡那重重的城垛便显现在了上面。坦迪尔山海拔1000英尺，由一连串的片麻岩丘陵组成，上面长满了碧绿的青草，呈半环形状。与此同名的坦迪尔县几乎包括布宜诺斯艾利斯省的整个南部地区。该县具有居民4000人，县城就设在坦迪尔村，位于北部冈峦脚下，有独立堡掩护着。该村居民们主要是法国人和意大利人的后裔。该村不仅有一些十分漂亮的房屋，还有一些学校和教堂。爵士选中了一家当地人称之为彭达的挺漂亮的客栈，他们住了下来，把马匹牵到了马号里。然后格里纳范、巴格内尔、麦克纳布斯、小罗伯特等在塔卡夫的带领下向独立堡走去。往上爬了几分钟，便来到了独立堡的入口处，那儿有一名阿根廷的士兵在把守着，一副漫不经心的样子。堡内的操场上有几名士兵正在操练，年龄大小不一，最大的20来岁，最小的也就是6、7岁。他们的面庞晒得黑黝黝的，模样长得都很像，指挥他们操练的也同他们长得一模一样。一问才知他们是兄弟12人，在大哥的带领下进行操练。巴格内尔感到诧异的是，他们做的都是法国士兵的操，而且指挥者的口令也是用巴格内尔的母语发出来的。这就怪了。不一会儿，司令走了出来，他约莫50来岁，身体结实，一副军人风度，抽着短把的烟斗。
他的这副派头令巴格内尔回想起法国年纪较大的下级军官的那种自成一派的军人风度。塔卡夫急忙走上前去，向司令官介绍了格里拿范爵士一行。于是那位军人便一个劲儿地在讲述自己的经历，容不得别人插话。从他的话里，大家得知这位性格爽朗的军人已经离开法国很久了，他对自己的母语都有点生疏了。这位独立堡的指挥官其实只是一个军曹。